在荧屏上，他变成了硬汉。在生活中，他承认自己怕老婆。吴京到底都经历了什么呢？1974年，吴京出生在北京的一个武术世家。6岁那年，他被父亲送到了什刹海体校，而他的师傅则是培养了李连杰的吴斌。当别的孩子正在看电视、玩游戏的时候，吴京正在扎马步。平日里挨打挨训那更是家常便饭。吴京找到了父母，哭着喊着要求退学，却遭到了拒绝，他就偷偷地逃了学。父亲得知以后，拎着他摔出了7-8米远，冷冷地瞅着他，撞到了墙上。经历了这件事，吴京明白了父母的良苦用心。到了1986年，12岁的吴京代表学校参赛，拿下了全国武术比赛的冠军。然而到了14岁，由于过度的训练，伤到了腰部神经，造成了下半身瘫痪。在那段时间，吴京经常是蒙在被子里嚎啕大哭，他不知道以后的路该怎么走。幸运的是，他逐渐的恢复了。这一天，袁和平来到了学校挑演员，因为是好朋友，吴斌就把吴京推荐给了袁和平。作为一个新人，刚来到剧组，吴京吃了很多的苦，别人都有助理帮助拿盒饭拿道具，而吴京只能靠自己，甚至回去晚了连饭都没有了。在竞争激烈的环境下，吴京曾经有一段时间无戏可拍，他只能靠听相声来度过漫漫的长夜。一直到2005年，终于吴京在《杀破狼》中得到了机会。为了拍好这部戏，甄子丹在吴京的身上打断了4根棍子。到了后来，吴京的手都抬不起来了。2010年，在某节目的录制现场，吴京认识了谢楠。在节目中，作为主持人的谢楠问起了吴京对另一半的要求，没想到吴京却直接发起了3连问：你结婚了吗？有男朋友吗？你属什么的？就这样，在以后的日子里，两个人就谈起了恋爱。后来吴京甚至倾家荡产拍摄了《战狼》，很多人都不赞同，但是谢楠却说，这个电影是你的梦，不去实现它，留再多的钱也没什么意思，你去拍吧，就算赔了，我这还有个小房子，我养你。这3个字一出，我们的硬汉吴京泪流满面，他从此下定决心，绝不辜负这个女人。然而在拍戏期间，大伤小伤不断，就是自己的婚礼，吴京都是拄着拐，如今老婆和儿子是吴京的软肋。现在拍戏虽然拼命，但是不再玩命了，以前只顾着拍戏，住在剧组，现在只要一休息，吴京就着急跑回家陪着老婆孩子。有想了解更多明星故事的，红心点亮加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